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红煮水果阿伟。今天我们团队带大家来到了我们嘉义义竹东后寮什么乡？这边是义竹乡。义竹乡，义竹乡来。对，我们今天来到了我们小农的桑葚园。我们桑葚的产季是在清明节的前后。红煮水果来帮各位准备了自己生产最天然、最放心的桑葚酱、桑葚汁、桑葚醋，还有我们拿手桑葚酒。来看一下。来环绕一下我们的园区，超级大。这个桑葚园区啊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看到的，来，我们晃一圈，镜头带过去，都是现在差不多桑葚已经的熟成度，慢慢在一周左右就可以达到完熟采摘。来，镜头慢慢的拉进来，我们带头带过来看一下，带进来哦。像现在我们桑葚现在开始油绿啊，这个刚好这个很经典，来到这边来，有没有油绿由深的转到？红的就是开始有它的大小在，最后才转到黑色。哇，超大颗，有没有看？哇、哦，好大颗，好大颗，超大颗桑葚。哦，这就是桑葚该有的味道，它就是应该要这么大，这么大颗的桑葚。我们红水果找桑葚果农真的是有机施肥，超级大颗。我们在帮各位做桑葚酱，帮各位做把关，你不用再买到一些你桑葚回去你不会做、不会生产，没关系，红主帮你生产就好了。来看一下。一个小知识，桑葚在采收的时候啊，你们要采桑葚也可以跟我们红煮水果讲一下。桑葚采收红红的没关系，只需要把红色的捏下来，捏破一洗就洗了掉，这台北人没有的知识。桑葚在吃在摸红红的地方，就是把碰到的染色的地方，再把桑葚的红色，找一颗红色桑葚捏破洗一洗，手就可以洗掉了咯。那红煮水果会在一周以内帮各位采收桑葚，帮各位生产最好吃的桑葚果酱，各位敬请期待，谢谢。